我们今天也要特别关心到这一场美伊战争当中，结果有非常多无辜的性命被牺牲。这个是针对于美国跟以色列的部分炸这个伊朗，那么校园炸出了165名的女童的生命炸毁了。另外一方面，中国大陆在这个时候突然间网民怒吼要打倒美帝，美以轰炸会不会接下来把北京给拉入到整个战局当中呢？我们今天一起来做关心。好，刚刚特别提到的是在这一场战争的时候，有一所小学是在伊朗的小学因为这个不知道是怒轰误轰了，还是真的要去炸，总之呢，就是炸到了当地的一所小学，结果夺走了165条的生命。因为现场实在是太血腥了，69名的遇难女童的身份到现在还没有办法被做确认。这个是来自于中东之眼所做的报道。当时学校其实不只是遭到一次的轰炸的，其实当时发生这一场轰炸的时候，一共是2次的轰炸，所以他们叫做双连击哦。许多的这些小朋友们逃过了第一级的幸存者，还是难逃第二级的一个轰炸。那美军在这个时候声称这是对伊朗战争叫做上帝的旨意。我们要来看到当时在这一场灾难发生的时候，当时这位母亲她做了一个回忆，她说她的女儿当时是在学校的，她有逃过第一级。然后学校就把他的女儿带到了祈祷的大厅，跟着其他的同学一起做避难。他这时候赶快赶到学校去，但是看到的时候已经为时已晚了。他是这样自白的，他说：“我的乖女儿全身烧伤，面目全非，我们只能从她紧紧抓住的书包认出她来。”那他们也说了。这个是来自于伊朗的民众说的，他们投下了1枚炸弹，人们赶来救人，然后他们又投下了另外1枚，他们是在杀人。针对这一起事件，我们看到这个国务卿卢比欧是这样说的，他说美军是不会蓄意锁定这一所学校的，美国跟以色列方面都宣称现在已经针对这一起事件展开调查了，真的是非常的不幸哦，165死只是误击吗？还是这一场战争已经踩到了红线？平民会不会在这个时候得付出最大的代价？张将军怎么看？我认为有3种可能。第一种可能呢，就是这个标定误击。我们知道，在1999年的5月7号，美国派了一架 B-2 幽灵轰炸机，结果它带了5枚的接弹呐，就是精准制导炸弹啊。结果炸到在贝尔格勒的南斯拉夫首都贝尔格勒中国大陆大使馆，你应该知道这个事情了。当场死掉3个。然后30多个人轻重伤，这个那标定错误了嘛？这是中国大陆的在南斯拉夫贝尔格勒的大使馆呢，标定错误，那有可能标定错误就炸到学校了，炸到小学，那165个这个女童啊就这样死了。那有的人关键很凄惨，为什么？因为好多人认不出来，只是肠子，你怎么认这是谁的？这是谁的肠子？是谁的心脏？那个炸烂了嘛，认不出来了嘛。你这165个棺材在那个地方，这个看起来是很悲伤。美国跟以色列应该降半旗啊！这个老百姓他手无寸铁，他不会反美不反美，他完全没有关系的，是不是？这是生命嘛？他是不是误击？他标定误击的。南斯拉夫大使馆事件的重演有没有可能？我认为不要完全排除。第二个呢，我认为是不是电磁干扰？电磁干扰因为有电站、有电磁。有这种反制啊，因为它是失灵了，一失灵之后呢，它本来要炸这个地方的，结果这个错了，为什么？我们知道啊，有时候那个 GPS 你知不知道，还把它导航导到田里面，导到那个深山里面，这电池错了嘛，你就按照那个，结果你按照 GPS 走那个导航，就是开到田里面去了，你不能枪它，因为这个什么，这个是不是有电磁干扰？那电磁干扰的话就错了嘛，那个地方整个坐标位移，这是不是电磁干扰？有没有可能？我认为不要完全排。第3个，我认为啊是拦截干扰。你要知道，这一过来的时候，你一定派东西拦截，不能我傻傻的，我一定要反导性，一拦截之后一打的时候掉了就掉，刚好这个清真寺，就是炸到学校、炸到图书馆、炸到医院都有可能啊。这个是拦截干扰，所以这个美国跟以色列发动这个伊朗战争，因为他们双方死亡的总数已经超过1000人了，那已经算是战争了。那这样子呢，美国要负最大。跟以色列要负最大的责任了。你不发射这个飞弹，你不战机不发射远距遥攻武器，你不会发生这个事嘛？所以我们现在看这个冤有头债有主嘛。那你这3大干扰是什么？他讲了啦，美国跟以色列已经展开调查了。但是不管展开调查，问题是出在这3个哪一个？可能是这个
标定误击，你就跟南斯大夫大丸一样的冲验，那你要负责任啊。其他的那也是因为你发动了，你最终的责任要算在谁身上，就很清楚了嘛。因为攻击方要送最大的，因为这是你发射的，对，拦截方那我被动拦截，那造成这个状况。我认为那个一般来看的话，以后到最后面了，平民死的会更多。为什么？因为军人他有本领，他会伪装，他会地下化，他是会保护自己，老百姓不会啊。就导弹它不长，我们讲的是炮弹它不长眼，所以到最后面打到最后面的老百姓死得多，对不对？他们手无寸铁，他怎么防护？军人他受过专业的训练，他怎么样就地掩蔽，怎么样自我防护，甚至怎么样自我救护，而且又在营区，营区里面又有比较坚固的掩体或者比较这个地下指挥中心，他都会比较有防护。那老百姓没有办法，他往哪边躲？是这个状况啊。所以整个来看的话，打越久，伊朗的老百姓的死亡比例、死亡的人数会越多。那军人在战场上一定会说，伊朗的军舰不是被炸了吗？伊朗的潜舰不是美国毁掉了吗？那这是死掉的军人，又在海上没有办法隐蔽，海怎么去躲呢？就是海嘛。但是在陆地上，老百姓会吃亏。军人的话，自我的防护能力毕竟比老百姓要强得多。好，这场战争我们看到伊朗小孩跟这些平民无辜的受到牺牲，形成强烈画面对比的是，因为美国现在川普正在海湖山庄接见他的富豪的这一些宾客哦，同时他现在启动了这个募款的活动。最多募款金额$3300，被痛批你在这个时候还有心情赚战争财吗？另外一方面，中国大陆它针对这个伊朗现在也祭出了捐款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到是伊朗的最新回报，他说感谢中国正义的声援，但是目前不接受任何的金融援助。那也有中国网民在这个时候贴出了捐款票据，说这个是人道的援助，希望能够打倒美国的帝国主义。北京会在这时候被拖下水吗？那中东是不是变成了一场大国之间的博弈？聂老师怎么看 ？OK， 那个中国会不会被拖下水？就北京会不会拖下水？我觉得你看怎么去定义这个东西。我觉得他当然会适时的关注，我觉得他也一直都在关注了啊，就是说他适时的要去进行救援。当然现在从民间可能发出一些这个救援的声音，但这属于的金融救援。你看到的这个。伊朗的这个伊斯兰共和国驻华大使馆目前并不接受，当然他现在可能这不是他最急需的。当然，在全球在这个之前，美国呢开始打这个全球关税战的时候，也出现了一些反对声音。当这时候也出现叫 CRINC 叫轴心国家的这个声音叫 CRINC 啊。CRINC 里面就是有伊朗和中国，还有甚至俄罗斯还有北韩。它把它连接在一起，那可想而知，其实在我讲这整个这个底下意识之下哈，中国和伊朗其实3号呢，中国应该是从人道角度是看不过去，像刚刚讲的，就这样随便轰炸另外一个国家，而且我刚刚讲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，所以我觉得在此时的中国呢，可能会默默观望。但中国它这个国家，它不是一个攻击别的国家的一种民族，它通常是防御性的，从以前到现在基本上是这样。所以他不可能就随意的呢，就开始呢，好像说，真的开始有所谓的进攻的模式，也就被拖下水模式。但是我觉得适时的做人道的救援，这是有可能，更有可能是他在适时的可能会出面，受到国际给的一些希望，然后他出来做一些调停或一些谈和的动作。也就是我讲，现在变成了真正在中间哈，厮杀的呢，可能是美和中东这个地方的伊朗，但是在后面呢。在幕后呢，能够最后调和的可能是中国。我现在还是要讲一下，我觉得这个所谓的小学被炸的这件事情，我觉得非常 sad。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，从某个角度残忍至极。刚刚讲的，你看肠子都是已经找不到是哪一个小孩的。第二个呢是恐怖异常啊。那我觉得美国你以前不是特别强调和平吗？你不是也非常的这个重人权，一直不断的强调人道吗？这只能让我觉得好像就只管州官放火啊，不准百姓点灯嘛。好像别人的命就不是命，不是这样吗？好，那就算不管这个将就是你有各种可能的理由，让这个误击也好，因为现在美国说可能是误击，还要做调查。请问，我觉得你不是都精准打击吗？怎么会被误击呢？而且好，就算你调查，难道都没有释放一些所谓怜悯之心吗？我觉得现在宇宙心肠，大家最少看到这样的情境，应该都会是我们讲很 sad 很难过才对啊。美国死掉了6个军人，你就不断的报道，而且要尽量的保护。请问对方的命都不是命吗？这是我一直觉得比较质疑的地方。也就是这次战争呢，其实我看到一些端倪，就是
我们看到的美国，当然以前是一个当然好这个维系整个国际秩序的国家，但现在这个国家呢，用它的霸权呢，开始呢，好像去操刀他想要自己的利益，包括甚至现在在任者他只要这个，所以甚至就是金钱利益，你看还去这个做大肆的募款，而他所做的任何动作伤到了多少别人的利益，甚至生命，他有所感触吗？我觉得他给我感觉是美国好像上层人已经到根本无感了，就是这个心和情都不见了。这样的一个氛围，我觉得在整个世界这种新的秩序，我们需要留存吗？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些过程，这一次的战争，我觉得可能值得大家很多的思考。好，那在这场战争发生之后，如这个老师刚刚帮我们特别提到了嘛，就是中国大陆在这之后可能会协助伊朗做人道上的救援之外，来自于《金融时报》这边也特别做了报道说，中国是不是其实有在背后协助伊朗做技术上面的指导？因为《金融时报》就说了，这德黑兰有这么多的反击行动。这背后疑似是有高人指点的。五角大厦也在这个时候示警说，美国你要注意了，你的这个防空拦截的库存很可能48小时内在这种高强度的飞弹对抗中会耗尽。刚刚说了，这个《金融时报》说有高人指点，就是因为他看到了整体的战术是非常成功的，特别这边瞄准了指出了有3大关键点是认为是非常成功的。第一个就是这一次伊朗有目标的一个打击。非常的精准，锁定的都是几乎是美军不可替代的战略节点。我们举一个例子就好，就是巴林的朱法尔区的海军支援中心，这里是美军第5舰队的核心枢纽啊。再来就是他认为战术的打法也非常的成功，是多波次、多方向、饱和式的压垮防空系统，再来就是实战的效果也是非常的好，直接摧毁美军的核心设施，包括了它的预警系统等等。再来，这个专家也特别点出了，伊朗它其实战略底牌就是算准了，美国你接下来是耗不起的，因为现在在多线的美国要面临的压力有来自于欧洲、印太跟中东等等的地区，美军真的打得起这一场长期消耗战吗？中国有没有在背后做如《金融时报》做的背后的指点？厉将军又怎么看？这次伊朗这个的反击我们看出来它是非常的有步骤的。首先它用它的这种旧款的导弹大概有我们一般来讲有2种啦，一种是液态发射料，就是我发射的时候，我那时候才开始灌我的液态的燃料那你必须要在固定的阵地来发射，那射击的速度也都比较慢。那另外一种是固态火药的，也就是我可以到处跑、到处弄。那我们看得出来，伊朗一开始的时候，他先用小型的无人机，就是见证者136，这种很便宜的无人机，以及它的旧款的导弹来消耗掉美国的拦截导弹。那美国这次好像上当了，他的这种爱国者3去消耗到这边。现在从今天开始，我们看到这个伊朗果然拿出他的大杀器叫做这个霍拉姆沙赫尔这个 -4的这款这款导弹。弹头重就将近1公吨那么重，然后速度可以到在空中的时候，太空中可以到16马赫，终端速度可以到8马赫。他开始用这种导弹现在开始在攻击以色列，可见得他在战术上面运用他非常成功。第二个，我们来看他打击的目标，他一开始先将美国的这个所谓的这种雷达站先把你打掉，让你眼睛瞎掉，紧接着他去攻击巴林的这种指挥所将你指挥系统也打乱掉。那第3个，我们看到它攻击的是美军各基地里面的后勤设施，也就是说预警设施、指挥链还有后勤的补给全部被打掉之后，那你的弹药和你的拦截导弹又被消耗掉之后，我认为在现在开始伊朗才开始发动它的攻势。可是有一点很重要的，我觉得伊朗之后可能会采取长期的一个消耗战。如果说按照这个美国国防部的说法，中央司令部指挥官的说法，最近这2天开始，伊朗的导弹攻击数量有开始降低它降低到80%。其实这对美军来讲是一个危险的信号。为什么呢？他准备打长期战，他不要说一次把你消耗掉这叫做战略上面来讲是一种持久。因为我们都知道，伊朗它毕竟来讲，它这些战略导弹，它的库存量有限，尤其在战时的时候，它可能没办法持续生产。那我保留我的这个相关的这种导弹目前有的数量，然后我这个比如说是每天给你打1轮，一次给你打个10发，我可以持续给你耗上这个9个月。我想这也就是美国川普自己讲的，为什么他说这场战争
有可能打到9个月。我觉得从伊朗开始，现在降低它的导弹发射数量，这并不代表说是伊朗的这种导弹的发射能力降低哦，有可能它的战略已经改成持久战了。好，谢谢将军。那我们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地缘政治、美中之争、战略价值、强权崛起、小国生存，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，掌握世界脉动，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。